为观察、思维跟矫治的对象，能够这个怎么样？得到你的生命进入一种空性的境界，其美好的结果、圆满的结果就是度一切苦厄。所以呢，我们要处理什么？要处理什么？五蕴。那五蕴呢？色、受、想、行、识。色就是物质，受、想、行、识是心念运作的种种。好，那么在这5个当中很有意思哦，色法占1/5，受、想、行、识是不是占4？所以哪一个？从这里看到一个讯息，什么样的讯息？心念力量强吗？心的力量强吗？再来，心是根源哦。举个例子，比如说一个人心如果这个怎么样很坏，他能制造一个机器人去抢银行，他在家里这个怎么样操作？那么去抢银行，那么呢，机器人被抓到了，那我们是不是怎么样对机器人公审判刑？是不是？不是啊，你后面的人要抓到第一个，再来，有一个科学家设计一个机器人会扫地。对不对？会煮饭，还会呢替你帮小孩包尿布，早上呢还会叫你起床，对不对？你生气了，他还会安慰你，对不对？听说慢慢这种机器要出来了好，很好，造福人类。那你颁奖要颁给谁？颁给这个机器人。颁奖颁给谁？他很好啊，他还安慰你呢，你说来抱抱你的，要不要颁奖给他？不是啊，你颁奖给那个设计发明的人所以我们的身体怎么样？我们身体造作的种种，其实是心念在操作。但是佛法不是唯心论，佛法当然不是唯物论嘛。但是佛法不是唯心论是怎么样呢？它在因果的定律当中呢，另外的一个定律是怎么样？凡心种种则色种种，色种种也会影响心种种。那么如果我们再用另外一个话来讲，就是呢？无形心念向无形，心念是无形的运作，无形的运作久了之后呢，兑换出有形。所以我们的色身，我们长这个样乃至于呢，我们五官长得怎样，我们的身体，我们的体能，我们所有的一切是什么？是被无形的心的运作运作一段时间之后兑换出来的。从身体开始，慢慢到这个你的家人所以那次这个青年营的时候那么呢有一个学生，那之前呢在聊天，他又说他那天在发脾气，他爸妈带他来，发脾气臭得一张脸，怎么啦？然后他妈妈就说大学这个怎么样这个大一嘛，才刚考进去那可能就疏忽了嘛2科呢都不及格那这个怎么样？怕被死当跟他念了一下以后，那个嘴臭到这个那个脸臭嘴翘到这个以前小时候都讲怎么样？跳盖让掉皮吧那样，起码那指数让掉倒包掉皮锅那样，说很翘了那我就笑了我说哎呦我说小孩子我说怎样？你来投胎有了父母，对不对？父母是谁选的？你说我没办法选，哎呦可怜那你都没办法选父母，那不就是千家万家都生小孩？你随便弄到一个家庭去，你就凑合着过吧，对不对？那么呢，家人有没有那种怎样父母亲看到你说，哎呀，你考不好，一定是老师教不好那什么学校怎么可以给我们的宝贝女儿考成这样？对不对？我说有本事你就去找那种家庭投胎，你去找一对你认为最好的，会最疼你、最了解你心情的，有本事你去投胎，去那你既然没本事，大家凑合着过吧。这是第一个观念。第二个，其实从佛法的因果规律来讲，父母你来到人间，你眼睛一张开，你的父母能够听他北部亲无讲无听囝，对不对大部分但现在其实还有哪一些变态父母把孩子这个丢到微波炉去烤2秒钟，有没有这个另外一般都是疼小孩的。天下父母亲
看到孩子都是疼。那么千家万户都生小孩，你来到这户人家，跟去到那户人家，父母是每一个人来到这个世间的第一块福田。这个福是什么福？是你过去所种的那一些，现在收成。所以你过去有什么样子的行为，有什么样子的想法，你就会有什么样的父母。所以你如果怨恨父母，就是怨恨你自己的过去没做好，是吧？那你说，那我既然父母呢是我人间的第一块福田，那人都是这个什么，找自己最喜欢的，那为什么去投胎到一个讨厌的父母那边去？我们人不都是向着自己喜欢的地方去吗？是不是？我说那这就是佛法，佛陀的智慧要告诉我们。我请问你，我们人心里念着的只有两种人，一个是我们的亲爱的人，是吧？你心里常常念着亲爱的人，对不对？我的爸爸，我的妈妈，我的哥哥姐姐、妹妹、弟弟我的情人，我的男朋友、我的女朋友、我的先生、我的太太，对不对？这是你爱的。那你说对啊，我都念着他，然后那个仇人，我很恨他，我很恨他。我说，那你要恨他之前，你要不要先想到他？你要不要先想到他才能恨？对呀，所以我常常举个例子我说呢，这个怎么样？爱与嗔刚好是两种力量爱与嗔刚好是两种力量，对不对？爱贪，我们喜欢这个境界，我们就会去把它抓，对不对？是不是抓过来，再抓过来，再抓过来，再抓过来，这是一个力量。那嗔是什么？嗔是不是看了就讨厌？看了讨厌是要把它推开一点。那你要把它推开之前，你要不要先靠近它？对，这样对吧？跨掉都偷痒，对不对？然后退那么远，对不对？跨掉的偷痒有没有？那你是不是要这样子？你是不是要这样做？对呀。所以你心里也念着他。所以家人来相聚，童子残缺跟义子残缺。童子就是赶快的，义子就是无赶快的。所以若是迄款念啥等下就去拄到10点的。有没有？一个人走，一个人就是你讲死了，他都不吭一句。挑缸，一就撸挑缸，你就撸起，对吗？那种力量会成为家人。那台湾讲就是一个当机一个倒头你有看到？对不对？是这个力量所以那次呢，那个小孩就跟他讲说：“哎呀，父母亲是我们来到人间的第一块福田。在对于自己过去行为造作的结果，你在父母的面前只有谦卑的低头跟无限的感恩，那你还能做什么？对啊，不是这样吗？所以佛法让我们人生充满了智慧，遇到顺境，遇到逆境，怎样？你有解，不是无解。第二个，知道了以后呢，你还要耐心，你别一定门都不做，好呗。不做后面，我在那边后面，你要做你自己要做对不对？知道家人呢是这个怎么样那传统对于家人有时候是这样，都是用一种比较负面的思维，说什么不是冤家不聚头，对不对？也没有那么悲惨那只讲一半一半是这个怎么样？恩人会来相聚，报恩的会来所以你看你如果说看到那个父母生出来一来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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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就安尼就过去这好这赞。这过去我们对他好，所以一来笑，一来笑那么家人就是这样来相聚，但这是问题呢，他家人的格局不大，怎么样的不大？他只爱自己的家人呢，不爱别人。所以呢，人生就要走什么格局？生离死别，悲欢离合。为什么要走这个格局？因为还有一个更高的原理就是怎么样？凡有所造作者，一定会分散。麻烦了，你都抓了就抓到不能，有一天因缘到不能再抓，你一定要被逼要放开，
被逼要放开呢？那所以我们人的一生呢，都在寻找，找啥？找什么？找过去的那个，哎呦，都已经过去了，所以有一个观念，大家可以好好的学学，除了我刚刚讲的那几个之外，还有一个观念，我们一生中，我们生命中最重要的人是谁？我为什么会问这个话？因为他重要，所以你一定会全副的心神都放在他身上，对不对？因为他太重要了。所以，如果你知道谁是最重要的人，你才能够把宝押对，对不对？最重要的是谁？父母吗？父母。那以前不是有一句儿歌吗？我现在已经不会唱了。小时候说怎么样？看天上的星星，对不对？那个儿歌怎么唱？很可爱的，我们小时候唱的，还是怎么样？我们已经2个世代了。那怎么办？他说小时候那个什么眼中星星还是怎么样，心里的星星。然后呢，到了长大之后呢，心里只有他，有没有这首歌？什么？我的理解在哪叫？你们现在的爱情歌不这样唱了吗？我们以前小时候，我记得那个救国团什么心里什么除了星星月亮对，小时候心里只有妈妈，对不对？长大呢就星星月亮跟花，到后来呢这个怎么样？成年了以后呢，心里只有他，有没有？有这条歌啊？那是我国中救国团的歌，很可爱好，那么因为呢，在生命中我们把一个最重要的定盘心放在一个对象的身上，所以我们的心一直是不是都投向他？所以我请问，在我们生命中，哪一个人最重要？学佛人好几个都逼自己，哎呦，你哪要读书？你们怎么那么自私呢？只想到自己。我们说自私比较负面，那我说你怎么那么自我？我跟你们讲在我们生命中最重要的是现在对面的那个，这句好好想。生命中你认为最重要的是什么？就是你如果是当公司的老板，怎么样？你在跟人家谈话的时候，你生命中最重要的是怎么样？是现在对面的那个如果你认为是你爸爸，那你就不会跟人家认真谈话，你只想到你爸爸妈妈嘛，那不是？所以我们就在讲一句儿歌吗？对不对？那如果是星星月亮花，就像文艺青年嘛，对不对？那这边伤春悲秋，然后那个胡思乱想，然后无病呻吟，对不对？所以他做任何事情都觉得没趣味，只有星星月亮花最好嘛。所以他做什么事情都魂不守舍，对不对？等到谈恋爱怎么样？叫做发情，对不对？做什么事情都魂不守舍，为什么？对面的人通通不重要，就是心里的那个他嘛，有没有？我是在讲这个意思啦，对不对？所以就是怎么样？对于眼前的事情都当面错过，都不认真做，是吧？我们世俗的人就是这样要么你的生命发展一种爱的力量，把家人哭的紧紧的抱住，那么呢，现在你看你跟你父母之间，这个怎么样？跟你是一直残缺来相应，还是这个怎么样？同时残缺来相应？我之前碰到有一位法官，真的很有意思，他人真的蛮有成就，在社会上蛮有成就的。一共我老母50年，你知道不？这歇斯底里，然后弄到家人都没办法，等等，他就一直纳闷，为什么他的生命中会出现这样的母亲？看懂了？是吧？为什么？先不谈细节，我们现在先讲基本原理。生命中2个缘分出现，一个就是逆一直残缺，一个就是同时残缺，你的心都紧紧抓住，要么恨得要死，要么爱得要死，是吧？所以那个爱的抱着，有一天这个怎么样？他因缘到了，他有违法，他的数量到，他就一定要散。散的时候，痛苦不堪，做什么事情呢都没精神、没体力没时间、没情绪，就是想着他，所以你看
我们这一次啊，这个开学的时候，对不对？同学不是在讲开学新生啊，新生啊，是不是？第一个，有几个人的丧亲之痛啊，心还没有过去，对不对？好，有参加那个新生训练的就知道，还记得哈。所以我就总结那一次的话，第一个，人生的苦，丧亲之痛；第二个什么苦？恶疾之苦，得癌症啊；第三个，迟暮之年。人生阶段性任务完成，接下来呢？是不是？茫茫生死啊，是不是？佛法就是要解决这个问题啊！如果都解决了，怎么样？啊？哎呀，人生走起来快乐啊，是不是？生命中谁最重要？眼前的那个。所以什么事情都忘记，就跟他很好的互动沟通，该做什么就做什么，是不是？有些人伤心之痛，为什么？所以你看，是不是痛苦、痛苦、悲伤？为什么走不开？心为什么不能放开？因为他的心紧紧抓住啊，是不是？那仇人呢？仇人也抓住啊。我死我都唔愿，死我都唔愿去，我就一定要会去。不但记得，还要写笔记，是吧？每天还要复习，哦，真惨。对呀。所以那个心印、心念的力量，就打了一个结啦，你们就开始结缘啦，你们就开始结缘了。所以佛法的修行要我们修出两种力量。如果你还看不透，你要能够先转移，可以吧？转移啊，心情能转移嘛？现在对不对？你家人有人过世，哎，真的啦，我们也觉得说蛮悲伤的。啊，人家说一般啊，对于亲人生命啊，有一些悲伤，对不对？少年失父母，中年丧偶，老年丧子，是吧？属于生离死别的。这三个，一个是上对下的关系，一个是平辈的关系，一个是晚辈的关系。他人生走出那种格局呢，我跟你们讲啊，佛法的观念是这样：第一个是看清楚事实，看到中间的因果规律，然后怎么样避免哦，不是叫我们说啊的无可奈何啊，只能够接受啊，没有，佛法要我们避免呢，那叫有因有果嘛，所以我才讲说，你莫一定不喝没啦，你就赶快自己赶快用功嘛，那用功是不是一定要来？是不是一定要来道场？不是啦，他那个心念不是无形兑换出有形吗？所以你的那个无形的运转呢，不可以一直兑换出不好的啦。那所以你在家里也这样做啊？那你来这里怎么样？那是因为环境好，对不对？师父呢有卖股啊，那公家你都不要打妄想，对不对？它环境好，所以呢2天的这个什么假日禅修也好，7天的那个什么禅修也好，是怎么样？是为我们的集中火力，然后一直锻炼，观念上改进，行为上是怎么样？一直练习，他回家要学习过好日子了。所以第一个，你一定要看清楚人生的真相、现象，你一定要看怎么一回事。有苦有乐，苦是因果，乐是因果，然后是怎么样？趋乐避苦，把不好的原因都找出来。你现在如果不满意你现在的，你通通不这样子做，以后就不会这样。好，那么有些人人生过得很美满啊，对不对？哦，少年哦，我起大人听到，哦，我家庭呢经济又好。台湾在那个什么经济不好的时候呢，我家人我小时候都还弹钢琴，弹到不想弹，对不对？哦，那么呢，大家呢都在这个什么讲按摩呀、配寒疾、疼爱时阵，哇，你讲吃大餐吃到不想吃。我少年的时候好命，因为都没人没钱读书，我父母亲还请家教，少年好。中年呢，
遇到好先生，遇到好太太，对不对？情感呢很顺遂，非常好，非常好。事业呢很顺利，小孩呢，好的不得了哦！我这怎么那么好孩子都到我家来了？你人间就修出好格局嘛。好，那我请问，那我们要问一句，你满意吗？好，如果你满意的话，你还要问我过去是做什么好才得到，继续努力。他就像主管一样，吃了就没了。那了解，家要稳固啦，所以价位很好，对不对？继续努力，对不对？译文好不好？好成那样，你都点那种头，好不好？译文好，你们两个都有修，在我眼中他们是一对金童玉女，对不对？爸爸妈妈好不好？好，那是修出来的福报。接下来要怎么样？译文你一直要问自己，我如何？我过去是做了什么好？我要继续做那些好，才能保持哦。无食了就无啊！你即摆就得，你即摆就拢卖做，倒咧食，拢卖做，食了就无啊，所以不行嘛，努力做。嘉伟太太那么好，对不对？你就问自己，我过去做了什么好事？男女情感非常的坚贞，非常的亲近，夫妻一生相守，彼此的这个誓言呢要互相坚持下去，好好的坚持。想不想有好孩子？有没有好晚辈？有时候是孩子，有时候是下属，还是要修。所以佛法不会抗拒，不会贬义，不会否认人间福报。问题他要修出来，不能抢来，不能骗来，不能够躺在那边都不做他就来，没有这种事情。所以你如果对你现在的人生满意，继续做。再来，你做他不做，你是不是要拉一把？还有来生能不能当夫妻？不能。为什么？他那个当一等亲的格局呢，他要走过一个数，要走过一个数。你说那不能当夫妻怎么办？当朋友不行的。还有再来，会有夫妻相，会有这个怎么样？家人的相，那是怎么样？没有得到空性智慧，那个空是什么？因缘和合，不是什么都没有。所以呢，来生我看到我一堆亲人，生世都那么好，我自己的智慧一直提升，他们都没有提升，那接下来怎么办？我要帮助他们啦，是不是？帮助他们得到一种境界，什么样的境界？到一种不生不灭的境界，到一种永远没有痛苦、永远没有悲伤的境界。这是佛陀要给人间的好消息。所以学佛没有那么悲惨。你看电视上讲，去出家若不是失恋呢，就是失败的，放生。你就知道他们那个观念都错误呢。我那20岁出家要不要上放生？这奇怪呢，对不对？他就是很奇怪，就是那些有的没有的，就给他套到电视上去。那些观念其实不对。所以学佛陀是说，我来到这个人间，我要告诉你们，有几条道路。有一大类别是属于会轮回的路，就是有做者有通啊食，无做就无通啊食，6道轮回。你无去行，下甲人讲歹路唔好行不好的路不可以走，3、2道不要走，你要走3、3道，你要走好的路。另外还有一大类是这个怎么样？他脱离轮回的轨道，他完全脱离在经典中，那是进入一种不生不死，不生不灭，不来不去。那你有来就有去它这是相对的世间所以你看，在佛法中讲不二法门，那个二是什么？那是对待，学不二法门超越。所以呢，在我们这个课程中呢，你们想听哪一种？2种都要听第一个，你总是人间要过得快乐一点嘛，一个身体健康，家庭美满，是不是？学了佛以后呢，大家都乖，你也很乖，是不是？幸福美满身体健康都非常好那么呢，我常讲人生有3种
关系，对不对？啊，是生老关系嘛？好，再来，时间的相也是过去、现在、未来的。可是你看哈，人生的苦哈，有4种苦哎，生老病死，多一个呢。啊，多一个呢。所以呢，我们互相勉励，修3个就好，生老死就好。要避开病的格局啦，病那是多出来了，是到后来越来越糟糕，所以就那个病的那个多出来了啦，是吧？我们以前也是这样嘛，春夏秋冬不是4季，是3季。春跟秋一样吗？是不是？哦，要么很热，要么很冷，要么不冷不热的那个，所以4季还是3季呀。那现在你们有没有感觉？哦，人讲啊，人无照天理，天就无照大气，有没有？是不是？你有没有感觉现在春天越来越少，春天越来越短哦，就热了。然后夏天越来越长，对不对？然后秋天越来越短，秋天越来越短，然后马上就冬天了。现在开始走什么？极冷极热。所以你看，人的心其实慢慢变坏，就是不好。那我们学佛的人就是得到法的好消息呀！佛陀要告诉我们什么？得到人世间的快乐，在人世间快乐的基础上得到什么呢？啊，进入一种涅槃的境界。涅槃你不用想太多，反正所有世间不如意的那个在涅槃境界通通没有，因为我们没有得过涅槃嘛，我们只能这样想，是不是？啊，那你说那人世间的这个快乐，我跟你讲啊，夫妻恩爱哈，如果你走不开恩爱的格局呀，你不能够很坦然的话哈，那个生离死别的时候很痛苦呢。所以你得到对你来讲反而是不幸的，你有没有感觉？那如果你能够超越的话，所以我都常跟他讲，我说你那个观念一改就好了。观念一改，再来怎么样？观念一改是心态，你要常常这样想。再来怎么样？你从知道到做到。我举个例子，哦，你们今天早上从家里呢来学院呢参加禅修，有没有跟家里人说再见？有哈，哎，再见，我要出门了。你有考？我没来禅修啊，有无？你跟我这些考上，因为明仔就回来啊，关键字出来啊，明仔就回来啊，对不对？好，不来。你们每天早上啊，大的要去上班，对不对？小的要去上学。你们每天在互相说再见的时候，我考了，有没有？你们考什么？啊，因为不回来啊。所以你那个生死的格局，这个怎么样？看得太这个怎么样？看不开哦，看不破哦。所以你觉得生死是真生，死是真死哦。哎呦，拜托，你只要把它想成是怎么样？时间到了，大家回来，就是下班了，回来了。所以那个夫妻相聚了啦，你们修了1000年相聚啊，看到吗？终于下班了啦，回来了，回来相聚嘛，对不对？那是不是相聚的时候呢？大概拢安尼。斗阵就弯，啊分开就收，所以干嘛呢？斗阵就弯，直直打，直直弯，啊再分开了，就收，对不对？所以呢，像有些人家人过世，他哭得很难过。我说你理论上你不应该难过啊，因为他生前的时候你很气他，那气家呢，美家呢，啊死去还咧靠家呢，讲你是真人假，对不对？你若现在气家，你就心没懂，干不懂，多谢啊！你应该是这种表现才对啊，所以你不觉得人矛盾吗？好，那你说我不走这个格局，我们两个很恩爱啊，还要他没有把他把那个生死的格局看得实在的，这样懂不懂？所以说教委啊，一文那里，我们要生生世世哦，好那个。那他就一转身怎么样？个人该上班的上班，该读书的读书，这样懂不懂？最怕的是怎么样？相聚的时候是这个怎么样？辩证会，是不是？分开的时候是爱别离，所以这个怎么样？分开与相聚都是痴聚痴散，都是痴，都是愚痴，笨得要命，无明。啊，你这考啊，知道吧？
你考。所以我常讲，天上神仙死的都是笑的，没有哭的。有啥好哭？就是他去上学，我去上班嘛；我去上学，他去上班嘛。那要上多久？1000年。很久吗？一拍掌啦！只有你想着他才会很久啊，不想他是不是？是不是时间不存在？对呀、所以生命中最重要的是谁？眼前的那个，你不要找过去